晚上都在咳。弄脚的时候，我是一开始有带他去看，然后那个时候找的中医，不知道是不是不适合，不是，也有试个半个月这样子，然后一直都没好嘛，有的时候甚至还越来越严重，所以我是没办法，就是去靠西医的路了。他开了一个盐酸平卡特罗。盐酸平卡特罗。有一个复方氨多美沙糖浆。哦，你吃的两个都是西药的，定喘的、止咳的都是化痰。咳嗽有痰没有啊？痰多哦。出汗挺多的。好的，出汗多，难怪。你这个小孩子情况是体质比较虚弱的，他出这么多汗，风一吹他就咳嗽，肺里面还有湿气没排完。临床上，像这种孩子反反复复咳嗽几个月，甚至1、2年的情况非常常见，家长非常焦虑，到处寻医问路，医院也看过，中医也看过，就是反反复复治不好咳嗽。其实归根结底的原因就是方不对症，没有抓住咳嗽的根本病机。其实对于久咳、慢性咳嗽，中医的看法，这个咳嗽的病位不单单是在肺上面，而是在于脾胃上面。所以这种咳嗽，你怎么吃止咳化痰的药，它也断不了根，它只能把局部的肺里面的痰给清掉，但没有把根本问题解决。我们中医治疗，第一步把表症止住，小孩子基本上就不会咳嗽了，就是把肺里面的邪气给排出来。第二步就是把脾胃固固起来，脾胃固固起来之后，自己能运化，小孩子的咳嗽就不会反反复复。